有那么神奇的一束光，穿过阴霾照在我身上。亲爱的董老师，澳洲布村丈母娘，祝你出圈15个月快乐，你是我们千万丈母娘永远共同的牵挂，我们的故事将继续，我们永远爱你。董玉辉，美国丹佛丈母娘艾莎，祝你出圈15个月快乐。新疆的姑娘虽然是温顺纯良，但我们四川妹儿长得也多乖的，希望你成为我们四川女婿，当一个耙耳朵。莫有身后事，且敬杯中酒，走起哦。董玉辉，美国休斯顿丈母娘，祝你出圈15个月快乐。过去的15个月里，我们经历了无数风风雨雨，风雨过后，阳光更灿烂，花儿更芬芳，天空更蔚蓝，而我们更加坚强。今后的日子里，我们一直都在陪伴你，爱你哟。亲爱的宇辉，美国芝加哥丈母娘，祝你出圈15个月快乐。在这个有意义的时刻，远隔山海与你共享。你是我们千万丈母娘心里的宠爱，希望你吃好饭，睡好觉，愿你付出甘之如饴，所得归于欢喜。Dear 董宇辉， Congratulations on your remarkable journey and achievements over the past 15 months. Your talent and dedication have been truly inspiring. May your continued success be as bright as your potential, and may you keep achieving new milestones in your career.Here's to many more years of excellence. 不必纠结过去，只因未来更灿烂。跨越山海，你总在我心上。亲爱的宇辉，祝福你破圈15个月快乐。爱你的加州丈母娘，小亚。你是四季如